选择到小琉球学习潜水的主要原因，因为小琉球海温平均终年都维持在25度以上，是台湾少数四季都适合潜水的地方。重点是在小琉球潜水拥有超高的几率可与海龟一起共游。除此之外，相比其他的外岛，交通便利，对于西半部的朋友们，可搭乘高铁直达左营站，再包车前往东港转搭轮船。当然，这次我们也约了山友一起去学潜水。我们事先请潜店在网络上预订好船票，抵达东港时直接透过自己的证件取票上船。搭船的时间大约20分钟，我们就可以抵达小琉球了。骑着潜店帮我们预约好的机车，当天10点前就可以抵达潜店，开始今天的课程喽。我们这次的潜店潜水背包客栈的位置离港口非常的近，也是少数在小琉球 Google 五星潜水的店家。潜水背包客栈主理人 JJ 拥有超过2000支气瓶的教学经验，曾游历了日本、菲律宾、帛琉、澎湖等潜水胜地。夏天潜水，冬天滑雪的他，在小琉球创立了潜水 snow diving。JJ 与子轩教练一早就准备好迎接我们，先带我们认识周遭的环境。放完装备之后，JJ 带我们去参观潜水装备区。潜水所提供学员的装备都非常的新，包含了面镜、蛙鞋、防寒衣。BCD 调节器供学员上课使用。应该8、9点就好睡了。可能还8、9点还在上课哦。真的？不一定啊，要看下午大家学习状况怎么样。当我们参观环境后，准备开始第一堂潜水课程。我们这次学习佩迪潜水系统，是占全球市占率高达70%。初级开放水域潜水员课程大致分为3个阶段：知识发展、平静水域课程。开放水域课程，我们会在这3天中共学习的技巧多达了20几种，与各种重要的潜水观念。很多人会叫氧气筒哦，这是一个错的名字。氧气瓶啊、氧气筒啊，或是我们吸氧气啊，那都是错的哦。好，我们吸的是空气，好，空气我们一定要有这个东西。OK， 我们要检查它在不在。我们装备组起来啊，会漏气，80%-90%都是这个的问题。好啦 ，OK 啊。水肺潜水可以在海中停留的时间比较长，主要还是依赖装备提供我们足够的空气，所以呢，我们必须学会组装自己的装备，并熟悉装备的运作。充排气吧，压在你的 BCD 里面。拍下去之后，你要听到那个空气出来，那个管子变硬的感觉之后，你才去看你的表。那指针指到200，对不对？对。哦，有200，那就代表现在是气瓶都没有。中装组装完毕以后，我们换上了轻装。骑着机车，准备开始前往平静水域开始练习。他府渔港位于小琉球的东南方，这里有个废弃的小型渔港，非常适合我们一开始学习潜水的平静水域。It's the coldest hand to run down this land where the ocean lands. It's the tallest sound.The damn smallest crowd, but their hearts break loud. Far from ever feeling lost with me, I'll push you back towards the land and sea.
跟你讲，你是以后就潜完水以后都不爬山都白了，都白了。因为拍天气的时候爬山比较久。夏天就是要泡水，但我觉得泳池就很安全，很 safe 啊。没有那种临场感。对，没有临场感，因为你去到外面外海啊，下面无底洞，你就会害怕。现在这边熟悉一下。对啊。表情感觉变了。对啊。这不是背十八公斤背八天的吗？笑。一开始下水练习时，因为我们平常都是使用鼻子来呼吸，潜水时需要使用嘴巴来呼吸，导致我们临时调整不过来。但教练耐心的在水下慢慢调节我们呼吸的节奏。哎呀，还好，应该没有很难啊。好玩啊！It's the furthest sun, the gun done for love. It's a pulse and shove. It's the sharpest cry. The heat goes bit wide.With a desperate light, far from ever feeling lost with me, I'll push you back towards the land and sea. Let go and down for love, and love is free. Stick with me, and I will guarantee you'll never last among the crowd with me.手啊，不要把面具再往上推，是往下，然后嘴巴吸，鼻子吸，长时间的吐气。很好很好，对，就是这样，就这么，对，你就把它做完了，简单吧？有时候可能就是想，对，就是想太多了，对，就是想太多才会就卡住了。第一支气瓶结束后，我们动作还算蛮顺利的。在休息的时候，教练会开始检讨我们的动作，并在下一次下水时修正我们自己的姿势。谢谢老板。开盲盒，华裔啊，你们有得吃就开心。好吃。门长那天说不行的，大部分应该就是没有办法去控制嘴巴跟鼻子，对，因为是一拖的那瞬间，有时候会紧张，就突然又。鼻子一吸你就对你就会为什么堵到了，那就更紧张。对对对，然后通常都是拿你的鼻子来去排你的水，把你的问题把它排掉，即使这样就 OK 了。有些人吞口水是可以的，吞口水啊，动下颚啊，有些人也是可以的。或者是有些人他是，我之前遇过一个学生，他蛮厉害的，我是蛮惊讶，他是这样说，他的耳朵会这样子拉动，然后他说哎我好。休息片刻后，这次我们不背气瓶，我们带着自己的蛙鞋走到了岸边练习跨步式入水与蛙鞋踢动，看着你的蛙鞋鞋尖，好让它看着它变形，然后感觉到你的自己的蛙鞋，你的脚背是被拉扯到的。好，如果你觉得你踢得很轻松，那代表你没有去压到水哦。OK， 好。蛙鞋踢动的技能也很重要，能不能轻松地悠悠在水中，踢动的姿势占很大的因素。两位教练花了很多的时间在调整我们的姿势。
用瞬间换成别的呼吸法，然后又加上我又爬上去，就很快，需要一些时间去适应。现在 OK 了，接下来教练再一一跟着他们两个去看他们的姿势，他们的脚踢有没有正常，然后身体有没有打直。你的话可能呼吸的话可能就比较没办法，然后他们两个就很顺。但是你的脚踢的蛙鞋100分，我觉得很好，就是你踢的蛙鞋的姿势是好的。然后去深水区，然后模拟一下明年要下的比较深的深度，先模拟一下，比较不会这么紧张。可以的，干完它。没有，这样。第二次背着气瓶下水时，我们选择到较深一点的地方，将我们稍早所练习的动作再复习一次。这个人一直想下课啊。回到浅店后，子萱教练开始教我们清洗装备，正确的将附着海水的装备清洗干净，进而延长装备的寿命时间。再来冲排气，把低压管把它分解开来，记得吗？拍下来之后啊，注意一下我们手上头，尤其是头发的水不要滴进去了。好，然后这个地方，一只手拿着你的一气筒，两根手分出来抓着这个方向盖，贴到你的气瓶出气口这里，然后准备一次开大一点，然后上下晃动。盖起来之后，这个地方塞进去，旋钮赶快把它锁起来。挑一桶最干净的水，把它泡进去，一级头挂在外面。到了晚上，跟着教练一起吃完晚餐后，休息一下，便开始进入我们室内的潜水知识理论课程。Open Water 18公尺，那 Advanced 是几公尺？ Advanced 是30公尺。30公尺。对，那我们休闲潜水的极限是40公尺。When that sleep won't come and you've cried your song, let it come to you. There's nothing you can do until I see you smile.Just below those eyes that tell me you're okay, it's written on your face. As you come to light, I come alive. Your silhouette. 这一圈上面有一个凹槽，这个写零度或者是写 N， 它就是我们的指标。再来，红色这一个线啊，一条线或是两条线或者是黑色的线都一样，它叫做准线。准线，好，它永远对着我的行进方向。没错，就是这个刻度转到这边来。所以你在踢动的过程中，一定要保持这个指北持针保持在这个零度里面。就先把指北针那个视窗拿出来看一下。潜水表对潜水这项运动算是蛮重要的一项装备，不仅可以记录我们当下的潜水深度、计算明减压时间等重要的功能。我们在潜水上课期间，教练都会提供我们佩戴一人一只潜水电脑表，供我们在潜水时达到最佳的潜水体验。潜水蛮贴心的地方就是有提供学员住宿，无需担心早上其他的住宿客满，跟我们出国潜水一样，一卡皮箱学潜水的概念。So I can't sleep. She was a pretty little liar who cut me deep. Cause she left me here alone. Now my bed feels just like cobblestone. Oh, oh.
这是抽烟吧？比较少用在这种。很饿啊，我想说。这个私底下。这个私底下找姐姐下潜的时候啊，控制一下下潜速度，就是如果你不想卸太多的话，你可以先用你的蛙鞋稍微去踢动一下，阻止它的下潜速度， OK 吗？那如果还是下得太快的话，你就是记得去点冲一下，然后记得频繁的去做你的耳压平衡，耳朵才不会受伤。这个是二级的排水的按压法，按压法对吧？好，这个呢？没有，这个蛮挑衅的，没有这个啊。你赶快这样子。任何事情，我们冷静的待在水底下解决它。任何事情，两个教练都在旁边跟我们反应。蛮幸运的吧，一下去就看到那个海龟啦，一下去就看到了，一只大只，对，蛮大只的，蛮大只的，超大的海龟啊！对，在那吃海苔啊，对，算了，海苔的话我也想吃，下去就超开心的，比较冷哦，对不对？很冷，很冷啊，而且好害怕，因为后来就很有点失控，就是吃到水之后，现在浑身不对劲又害怕。虽然练习的过程中会感到害怕，但教练都会一直在我们身边，适时的给予我们安全感，让我们能安心的一步步克服困难。刚刚有几次是往上跑，对不对？直接把 BCD 全部卸光了，砰就掉下来。掉下来的时候，如果深度比较深一点，然后是下面跑一些动植物的话，那就耳朵就不舒服，然后海底世界就被破坏，对不对？我们记得下的时候也是慢慢卸一点点。My toes touch the same floor. Our world has been shaken up.结束了开放进水域的两只气瓶后，看见他们越来越熟悉在大海的感觉，自己也莫名的放心下来。到了中午，我们吃完饭后，教练带我们去小琉球有名的海藻滨，一边吹着风，一边准备接下来的比试。是我看错了吗？哦，我都不会啊。静文是用红笔作答。来，收着。啊，怎么办？没事。来，哥哥看。对 ，OK 的。不行啊！我不会讲。
是倒过来还是怎样？倒过来还是没及格啊？看到更多的生物。第三天大家组装的速度越来越熟练，看到外面的天气比昨天还要晴朗，我们的心情也相当的兴奋。Everybody was close to me, all stayed on dry land. So now I'm driving back on in the state west, I just gotta feel something. Not gonna wait till the morning.最后一天的练习，我们越来越有默契，互相确认对方的装备之后，我们都可以各自下潜潜行。最后一天的海洋实习当中，我们当然学习了更进阶的潜水技巧。Apologetic text, he says to come over. Well, the whole damn town has been waiting for the day when you would come back here. There was dancing and talking and steaks on the grill, and I think that I will be alright. And my ex from high school still looks just the same as she did back in 2009. Not gonna wait till the morning. Let's never put the night on night.我把台机吐掉，不是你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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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谋杀吧？这个本来在拖的时候还没死，对，拖到那边去死。你要安抚他，你要安抚他。他还是没有安抚我，他根本鸟我。进入佳地，优秀啊！做了很多动，做了很多动作，而且好多人哦，像下水饺一样。今天状况比较好，没有，很顺利的。没有呢，我是说眼睛看到的很好。啊，当然雾啊，你的眼睛要有空气才有办法对焦。你没有空气在前面，当一个戒指的话没有办法对焦。要有空气才能对焦。Doubters, doubters. To those who don't believe, this is the hour. 能见度20公尺以上，希望可以看到东西呀、啊。我们现在目前只看到海龟，我们要去拍照啦。They may be blinding me, just wait and see. 从第一天看着他们不会用嘴巴呼吸，不敢脱掉面镜，到了第三天看见他们游刃有余的在海中与海龟共游。来潜水背包客栈学习潜水，最大的福利就是教练会携带专业的防水相机，替学员记录珍贵的潜水过程。But we'll be
来写一下我们这个潜水日志，好不好？这个东西啊，就是你们的没钱的一个日记啦，好不好？好，我们就把一些潜水表里面的一些数据把它插上去。好，里面还有一个什么大概。完成了三天两夜 Paddy 的初级开放水域潜水课程，我相信他们拿到凭着自己实力考取的潜水证照，能替他们记录这份喜悦而感到了欣慰。当然也要非常感谢潜水背包客栈的教练们，感谢他们展现自己的专业，细心地教导我们成为合格的潜水员。为了庆祝我们拿到了潜水证照，当天晚上教练也约我们一起到烧烤店庆功宴。肚子饿了，除此之外，我们当天也入住了小琉球的特色民宿，好好的放松我们疲惫的身躯。所以我们现在在哪里？龙虾洞，它在小琉球的东边。我们想说今天早上可以看日出。第四天的清晨，我们不仅到龙虾洞看日出，我们还安排了其他的网美景点，吃了岛上的特色甜点与冰品。所以来到小琉球，除了四季都能学习潜水之外，不仅交通方便，还有很多的景点可以造访。建议大家来到这里，不妨可以多安排一天，好好的畅玩小琉球。